屏东东港天主堂的意大利籍神父欧大福，2020年在台湾紧急募集口罩，援助家乡西西里岛，但由于意大利疫情仍未缓解，至今确诊死亡人数已达近9万人。西西里岛更宣布从1月17号开始封岛1个月，也让欧大福再度发起募集口罩行动。短短10天就募得超过10万片口罩，远远超过原定计划的2万片目标。我也没想到一个礼拜之内我们已经破了10万多口罩已经募了，所以我们也达到了我们的目标，非常感谢感动台湾人的爱心。欧大福表示，疫情延烧已经超过1年的时间，西西里岛的工作其实并不好找，尤其是封岛后民众更难去工作，导致很多家庭已经开始出现经济困难。那边的口罩的价钱比较贵，很多人没有工作啊，没有工作就没有收入啊，所以也有一些人有真的经济的问题，所以也不容易有钱可以买口罩。像宜兰啊，全台湾都有了，像刚那个是宜兰打过来的哦，对，都要来捐的，很热心啊，台湾人。对，台湾人很热心，很有爱心的，谢谢大家。10万片的口罩近日也将从屏东东港寄往西西里岛，台湾人的爱心与情谊也将再次温暖意大利人的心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